OK， 大家好啊！今天再跟大家介绍一台2014的马自达马5，这个算中大型的休旅车，它的底盘是比较低一点的底盘，不像这个休旅车它是比较高的底盘啊。你注意看这个马5，它是比较低的底盘啊，所以当然上下车它是比较好方便的。来看一下2014的马5这台顶级比较高一点还有雾灯、前雾灯，然后天窗，谁写电动椅？真的有电动椅没有电动椅，它有音响快播、影音，一手车跑11万而已跑不多。接哪呢？来看一下后面这边有一块饰板掉了这个到时候我们再把它装上去来看一下，一样买车卖车，宜兰的和泰汽车，CEF认证，实车在库，实价刊登OK。因为它这是侧滑门侧滑门。刚才没电收掉，来，大家一样这边看一下它内饰是干干净净的了内饰干干净净、漂漂亮亮的这个中大型的那个休旅车，这有点像Wish啦，有点像Wish啦那你Wish，你如果说这个年份的2013的我们就2013嘛，还2014，你来跟大家解释一下2014的马自达马5，它有天窗没有电动椅没有电动椅有天窗定速，认证它是 A 级的跑11万而已，跑11万而已。这是我的 LINE 965088896508887日内的抖音价22万，就是22万，可以贷34万，可以贷34万。那我刚才解释了说，因为它的型，它也是大概是7人座，它的型，它有分5人跟7人的它的型跟Wish是差不多的可能比Wish再短了一点点。可是2014的Wish你要买到多少？你可能要买，如果说以跑11万的Wish来讲啦，你可能要买到4字头的不是营业车的话，如果是跑11万的Wish，你必须要买到4字头的。那我们现在这个同型的车，抖音价就是22万抖音价就是22万，可以贷34万，这个都是出清价啦，这个其实我们都没有赚钱啦就是出清价啦车子漂亮比较重要，认证是 A 级的可以贷34。7日内抖音价就是22万麻烦上那个抖音搜寻 Money 宜兰和泰汽车 ，Money 宜兰和泰汽车，麻烦按赞、分享、关注，我们都会在上面直播。有任何车的问题都可以上这个直播大家来研究、讨论、分享，好不好？Money 宜兰和泰汽车，麻烦按赞、分享、关注加我好友感谢各位，谢谢。